芒果，你看芒果和他姥姥对哈，芒果呢不怕他，你看咱这小耳朵背的，来，芒果，哎，这谁来了？哎，看看有胆子大的，来，那我打好看，哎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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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，我替你们打姥姥啊，哎哎哎哎，你都气的呀，这家伙，老花脸都唱出来了。你还要往哪跑啊？嗯嗯，好看，嗯嗯，你瞅这是真有委屈呀、啊，嗯，来，你把小猫吓够呛，你还生气？来来来，吃个冻干，好看，嗯，做一个没心没肺的姥姥，有那么难吗？但没心没肺，咱有食欲、啊。你瞅，故意装着很镇定的走。走了是吧？还回头看一看，那个曾经伤害自己的姥姥，再给一个，嗯，我看，芒果快走吧，你姥姥是无可救药了。哎，不仅无可救药，而且还非处方药。还吃啊？嗯，给你吧，吃点儿你就走吧，你为自己的爱找一个家吧你。你他们谁也不爱你了，你就爱自己，不爱女儿，不爱了外孙女、外孙子，都像你仇人似的。小猫们做的都对啊、哦，你们都是正常的反应。毕竟我说她是你姥姥，但是从来没见过，谁能证明她就是你姥姥？你姥姥再说也真不是吃素的，她哎呀。他吃冻干的，给吃点冻干，是不是脾气就平静一些了？嗯，是不？想想没有什么，你瞅着，好看的，真是没办法，铁面无私。哎呀，长了一张小黑脸儿。粉丝说你从小可漂亮了，带着宝宝玩儿，现在呢，自己亲外孙子都不带了。啊，骰子，爱在蛋里面睡觉的地方，他妈妈进去，骰子也有点不愿意了，而且他妈还在里面唱歌。芒果，有功了，芒果，给吃吧，冻干。芒果完全没有被姥姥的淫威给盖住，吃吧啊，当玩具玩啊，好看，来，好看，过来，我一喊好看，完了骰子先跑来的，好看就生气了，本来好看是最喜欢跑我身边让我给他挠的，可爱的纳比。玩起来了，嗯，芒果。你一天累不累呀？好看，你把公鸡打鸣的任务都抢了的，因为公鸡打鸣也是有时有晚的，你这一个劲叫唤，你是不鸣则已，一鸣就一天呢。你瞅这母女俩，完了回不去了。这姥姥已经背叛了这个家庭了。嗯，好了，那哪还有一个？晒晒，没辙，我把你妈送走。啊，这还有一个，你离你姥姥这么近，也不怕你姥姥抽风。走吧，走吧。自己上楼啊。